这个第七章的第一个段落了，就是第一章第七章的第一节到第十节。今晚要特别查考的就是在耶稣的说话的时候，他说有一句话，就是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啊，我的时候还没有到。好，那我先介绍这个第七章这个整章的这个第七章的一些我们应该知道的一些背景应该背景或者时间要让我们来去更理解第七章是在哪一个阶段。好，第七章其实就是进入了主耶稣在约翰福音书里面的十二篇的讲论因为在约翰福音书里面有耶稣的十二篇讲论，所谓的十二篇讲论是比较着重了一些主题的。其实在第十这个十二篇的讲论呢，如果你看在这个第七章的时候这个第七章在那个把它有这个紫色的这个已经把它挂起来的就是第七个的十二篇讲论的第七个论述就是那个纷争去确认真实的那先知和基督其实在第七章呢这里就会谈到很多的纷争了大家很多对主耶稣的怀疑，而且这个第七章里面呢，你会看到主耶稣开始会进入一个非常危险的状态为什么呢？等一下我们看到犹太人想要杀耶稣了已经开始有行动要杀耶稣了其实这个已经在什么时候产生呢？已经是在第五章的时候第五章的时候已经有人开始想要杀耶稣的，但是第七章更加的明显所以第七章里面有很重要的一些里面的一些记录还有教导，还有主耶稣要给我们那个救恩计划的那个时间那个时间。好，这是第一个我们可以看到，就是约翰福音书里面十二篇的讲论到了第七章，其实就是第七个的论述，里面有很多犹太人跟主耶稣的辩论主耶稣就用很多的那一些依据来去证明他就是那一位基督这样好，那我们就今晚就看了第一个部分的是七章的第一节到第十节那我们先来念一遍这个第一节到第十节的这个部分约翰福音书七章第一节，七章第一节，这事以后，耶稣在加利利游行，不愿在犹太游行，因为犹太人想要杀他。七章第二节，当时犹太人的祝棚节近了。三节，耶稣的弟兄就对他说：“哎，你离开这里，上犹太去吧，叫你的门徒也看见你所行的事。”第四节，人要宣扬名声，没有在暗处行事的。你如果行这些事，就当将自己显明给世人看。五节，因为连他的弟兄说这话，是因为不信他。六节，耶稣就对他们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你们的时候常是方便的。”七节，世人不能恨你们，却是恨我，因为我指证他们所做的事是恶的。八节，你们上去过节吧，我现在不上去过这节，因为我的时候还没有满。九节，耶稣说了这话，仍旧住在加利利。十节，但他的弟兄上去以后，他也上去过节，不是明去，似乎是暗去的。好，我们今晚会锁在这个部分来去研究，来去查考其实前面的这一个段落的时候呢，我们要注意的是哪一个？是在那一个第二节大家看这第二节，就是当时犹太人的祝棚节近了，所以这一章一开始就告诉我们一个时间点主耶稣传福音的时间点，就是七章二节所说那个犹太人的祝棚节近了。如果是祝棚节近了呢，
应该就是已经进入了耶稣的后半年，哦，后半年，还记得哈？我们在约翰福音书六章的时候，那个是什么呢？逾越节有没有？啊，逾越节。如果这个逾越节跟约翰福音书里面的最后的一个逾越节，就是在十一章的嘛，十一章五十五节的逾越节，等于是一年，啊，等于是一年。那如果是七章是祝棚节哈，这里说的是祝棚节的话，那也就是说已经进入了后半年，哦，后半年，因为这个祝棚节哈，是犹太历里面的七月份，啊，犹太历的七月份，啊，那我们可以参考这个，等一下我们可以再参考，等一下给大家知道一下这个情形是进入了后半年。而且我们从第七章开始就看见主耶稣是被拒绝的，然后主耶稣，怎么知道呢？如果你看七章的第一节嘛，下半节说主耶稣因为还在加利利嘛，他不愿意到犹太地区，他不要上南部去，不要去耶路撒冷，为什么呢？这里说因为犹太人想要杀他，哦，就算是在约翰福音书的六章的时候的那一个犹太人的逾越节哈。耶解禁了，原本是应该要上圣殿的，但是看来好像主耶稣也没有上去，哦，停留在哪里？加利利，哦，在这个，哦，就停留在加百农这个会堂的那边，哦，看来好像都没有记载说主耶稣有上去，都是停留在加利利，哦，都是为了什么呢？我们都知道七章的第一节的时候，主耶稣已经知道，已经开始有人要杀他，哦，你看犹太人很凶啊。看得不顺了就把他杀掉，其实这个不是因为耶稣，有过去的那些先知也是这样的，所以过去如果旧约的先知很多是死在犹太人的手里的，以赛亚先知啦，耶利米先知，所以他们很多那些先知都是给他们杀掉的，甚至在以利亚的时代很多的神的先知都被杀掉的，其实就是他们的子民犹太人啊反对嘛，哦，不喜欢听神的那种责备，因为先知如果一走出来一责备就是很凶的，哦，立刻指证他们的罪，你错在哪里，哦，没有给，不会给人，不会给脸的了，哦，一定是被打脸的，那他们一定把他杀掉，哦，所以主耶稣也这样，哦，你看，主耶稣一直指责他们的罪，所以，他好像先知一样，哦，的那个，因为主耶稣也是先知，也是祭司，也是君王啊，那个是受膏的那个角色在那边。好，如果我们看入这个祝棚节的时候，好，怎么分呢？七章的这个分段来说，第一节、第二节就是祝棚节进了嘛，哦，祝棚节进了。那你看十一节，哦，十一节那个是第二段落，哦，正在阶起，就是正入那个祝棚节的那个阶起。那个节起，然后呢，十四节呢，到了节起，哦，所以十一节是正进入了，哦，但是那个十四节呢，就正在那个节起当中，啊，这个祝棚节是七天的，他们是七天的，哦，好，那如果你再看到七章的三十七节，节起的末日就是最大之日，耶稣站着高声说：“人若渴了，可以到我这里来喝。”这是三十七节，是节起的末日，是节起的最后一天，哦，节起的最后一天，哦，好，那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个祝棚节嘛，哦，这个祝棚节，犹太人的祝棚节，哦，它是在七月的十五到二十一日，七月十五到二十一日，这个是可以从利未记里面看的，我们可以来参考，哦，利未记，利未记的二十三章。利未记二十三章，我们来看三十四节，三十四节，你小谕以色列人说，这七月十五日是祝棚节，要在耶和华面前守这节七日，好吗？所以什么时候开始呢？祝棚节就是犹太历，这是犹太人的那个年历，哦，七月十五就进入祝棚节，那要守日七日，那守到第七日呢，
是到哪里？是到第二十一的哈，就是十五日到二十一日，哦，所以这是祝棚节的那一个时间了哈，祝棚节的时间，啊，所以我们就从这个背景里面，我们可以看得到，那等于就是说，守日七天了，祝棚节需要七天在这个耶路撒冷，好，那。如果就跟下一个接起的话，从约翰福音书七章的祝棚节哈，在下一个还有什么接起呢？哦，我们再看这个第十章，约翰福音书第十章第二十二节，如果从约翰福音书看接起的话了哈，七章的那个祝棚节以后，下一个节起有记录的是十章二十二，也在耶路撒冷有修殿节，是冬天的时候，所以是进入冬天了哈，所以进入冬天，这个是修殿节啊，修殿节。好，那再下一个节起呢，那你就要看十一章，十一章的五十五节，十一章五十五节。犹太人的逾越节近了，有许多人从乡下上耶路撒冷去，要在节前洁净自己。那犹太人的逾越节近了，所以有个逾越节。好，那如果我们将来相比的话，七章的祝棚节，然后刚才我们看到的十章二十二节的修殿，那大家再看二十四节，二十四节。不可按外貌断定是非，总要按公平断定是非。所以主耶稣讲出了他们的问题，他们是用外貌来去断定对错，他们看见耶稣是什么呢？他是木匠的孩子，他是拿撒勒人，长得不帅，因为他不好看嘛，所以他们就用外貌来定耶稣，这个都不像基督啊，这个都不像我们的弥赛亚的，不好看的然后去查考他的背景的时候，降生在伯利恒，在马槽里啦，木匠的孩子啦，他们就用这样的外表断定了不能够接受耶稣，就是这样好，那接下来我们再看三十节，看三十节，三十节，他们就想要抓拿耶稣，只是没有人下手，因为他的时候还没有到。哇，他们那时候想要抓耶稣，但是又不敢，因为怕众人嘛。其实这里就说，时候还没有到啊，时候还没有到，他们没办法抓耶稣的。但是时候到了，主耶稣把自己交出来，主耶稣被交出来，他们就可以抓耶稣。所以主耶稣不被他们抓，不奇怪的，因为主耶稣是神啊。所以主耶稣的钉十字架成就救恩是主耶稣自己去成全的，外表看来好像是被抓拿，被人家诬赖什么，其实是主耶稣把自己舍去，准备这一只羊羔，要献上，钉在十字架上流血嘛。好，大家再看三十二节，三十二节，法利赛人听见众人为耶稣这样纷纷议论，祭司长和法利赛人就打发差役去抓拿他，开始了，所以法利赛人和祭司长联合起来，他们不自己抓，他们是派人，叫那个差役去抓拿耶稣，但是跟大家说了，他们都去了，去了时候空手回来，为什么呢？去了以后听了耶稣的道理以后又悔改，他们不敢抓，他们又回来，他们就不敢抓他，所以你看四十三节嘛。四十三节，于是众人因着耶稣起了纷争，四十四节，其中有人要抓拿他，只是五人下手。再看四十五节嘛，差役回到祭司长和法利赛人那里，他们对差役说，你们为什么没有带他来呢？第四十六节，差役回答说，从来没有人像他这样说话的。不敢抓，为什么呢？听的道理很感动，被感动了，他们那里敢抓，回来的时候空手的，为什么没有抓来？他说，没有人可以像他讲话那么好，
哦，讲的道理那么好，所以他们不敢抓，哦，都不敢抓他，哦，所以法利赛人也骂他们了，你们被迷惑了，找不到是被迷惑了，哦，所以这是你再看，这是三次哦，都一样，然后到这里哈，到了最后呢，到了最后，他们都不能够来去接受主耶稣的，他们不敢相信，但是50节的时候呢？出现一个人，尼哥底母，你有没有看到？大家还记得吗？尼哥底母是什么？什么时候出来？前面呢、啊？第几章？第3章，有没有？说晚上来找耶稣的，问他说，然后主耶稣说，人若不从水和圣灵生，就不能进神的国。那位哈、哦，哦，所以7章的时候他走出来讲话，哦。说这里讲话，所以说内中，你看50节，内中有尼哥底母，就是从前去见耶稣的那一个，然后就跟他们说，你不先听他本人口供哦，不知道他所做的事，难道我们的律法还定他的罪吗？你们要抓他哦，要杀他的话，你们凭什么来抓他？按照我们的律法来说，你定他什么罪？没有啊，所以尼哥底母也知道主耶稣没有罪的，你没办法。他是很完全的，而且他知道他是从神来的，因为看见他行神迹啊，所以尼哥底母是相信的，但是他不能够明明做门徒就是了，因为什么呢？尼哥底母看来也是跟那个公会，他是在公会里面的其中一位人，所以他还在想追求认识耶稣。好，这是第6章里面的大概的一个情形了哦，怎么样？犹太人越来越不喜欢耶稣，哦，想要杀他，哦，想要抓他。好，现在我们来看这个图哦，这个图表这个图表，大家注意这个嘛，之前有跟大家说过的，就是2章13节有一个月节，2章13节有个月节，5章第1节有一个节期，但是就是不知道的，因为圣经没有明说是哪一个节期了，你如果你把它当是一个月节的话，就变成1年了，好，但是在6章的第4节呢，我们查考说月节近了，有一个月节，所以明文记录的月节的有2章13、6章14，然后呢，另外还有一个月节的话，就是在11章55节，11章55节，好，7章的话是祝棚节。大家有没有看到啊？所以这个祝棚节呢，到月节，刚才我们看的7章的第1节，那祝棚节到11章55节的那个月节哈，所以这里是总共有6个月，所以它是6个月的，所以还有主耶稣要被钉死，这样还有半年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们今晚要学习的时候是什么呢？主耶稣所说的，我的时候还没有到，所以那个时候要到才会钉十字架，时候还没有到，不能，所以要这个救恩的计划不是按罗马人的时间啊，也不是按法利赛人，也不是按祭司，是按耶稣的时候，所以直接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好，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你看到这个图的时候，我们都知道现在主耶稣剩下的是不多时间，剩下6个月，还有6个月。但是主耶稣就争取这个6个月之间的时候呢，怎么样要还是要正视他是基督然后特别是他的使徒们他要特别的来去给他们知道。好，所以这个7章的第1节、第2节，我们已经开始刚才学了，就祝棚节嘛今晚我们要注意的这一段呢，主耶稣说了有2次。哪两次话呢？你看好，就是6节跟第8节如果在这个荧幕上，我给大家画一个线了嘛已经画了这个线，主要是说什么呢？我的时候还没有到，OK？然后第8节呢，他没有上去过节了没有上去过节，因为主要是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好，那今晚我们要注意的是。主耶稣说这句话的时候的，给我们看到什么？因为主耶稣特别说到，
我的时候还没有到。那我的时候还没有到，那如果到了呢？那到了是指着哪一件事？指着哪一件事？所以约翰福音书里面有特别说到耶稣有一个时候跟他有关系的，那个时候是什么时候呢？但是这个时候在约翰福音书里面又有三种，时候有分成有三类，三类。英文的应该是说什么？你们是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是什么？My time， 它是用 time 对不对 ？My time is not coming， 就是还没有到了，还没有来到哈。好，现在我要给大家介绍的就是说有约翰福音书有这个耶稣的那个时候有三类啊，有三类啊。等下我会把这个三类指出来，这个三种类型的时候呢都有相关的，都有相关的啊，一个是跟他的救赎。然后一个是跟门徒跟他的那个救恩的成就的那个时间，还有最后的是他一个救恩的一个段落，我们来看第一类哈，第一类七章的六节八节呢，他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在他的那个时候哈，应该大家还记得我给大家看了一个图吗？有没有看到这个？这个时候 Kairos 有没有 Kairos？ 其实这个时间呢，这个时候呢，在希腊文里面那个 Kairos 是一个怪兽来的，它是一个好像的怪物，看到吗？那个怪物哈，它就是秃头的，后面秃头，前面有头发长长的。这个是什么意思呢？这个是一个机会。耶稣所说，我那个被定下来的那一个时机，那一个契机，那一个机会还没有到。为什么呢？这个凯洛说，你看这个图来说，他们是用一个图，前面有一个头发，他头发在前面的，不能在后面哈。是什么呢？你要抓这个怪物，他是凯洛说，他们这个死后变成一个怪物这样。那你要抓他怎么抓？要抓前面，不要抓后面，后面没有东西抓，知道吗？这个要抓他的话，要抓他的头发，所以他这个头发在前面，你看头发很长在前面，你要怎么样抓时机？要在前面抓，要抓住前面，不要抓后面，时机机会一过，你没办法抓了，这个意思了，所以圣经里面按照他希腊文，他就把这个时候是用一个 kairos 来讲，一个 kairos 其实就是一个契机了，我们所说的那个机会，你要把它抓住，过了就没有了，过了就没有。好，第一个意思，主耶稣所说的，就我的 kairos 还没有到，我的那个契机还没有到。就不能够成全，这个契机就是那个时候，刚刚的那个时候啊。好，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一类嘛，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 time 应该你们说就是 time 来的。这个 time 是什么呢？是指定一个契机和一个机会。所以原文里面的那个希腊文叫做 kairos， 就是刚才那个怪物，他用那个怪物来形容了。就是说你要抓他的话，你要抓前面，不要抓后面，时机要在前面抓着，不要过了后你才抓不到，这个意思了，所以这个时候呢，这个凯洛只有在七章里面六节跟八节耶稣说过，耶稣说过的就是这第六节跟第八节的话，就是说这个凯洛说，这个凯洛只有在七章六节八节可以看得到，主耶稣在说一个时机，主耶稣在说的一个契机，什么意思呢？是主耶稣那个救赎经纶的一个契机，他的计划，这是你不知道的，我们也抓不到的，所以主耶稣是我的凯洛，我的契机啊，就是什么呢？是得荣耀的一个时机，就是指的他们
耶稣的受死、埋葬、复活、升天的那一个 time 那个时候，主耶稣是往这一个去的。怎么知道呢？我们看七章三十九，七章三十九，耶稣这话是指着信他之人受圣灵说的。那时还没有赐下圣灵来，因为耶稣尚未得荣耀。所以七章的三十九节套住了一个启示给我们，主耶稣还没有得荣耀。那意思说这个契机，这个凯若是什么时候出现呢？就是耶稣得荣耀的那个时候。那主耶稣说还未得荣耀，那个得荣耀是在哪里呢？那我们要看十二章，我们要看十二章。十二章，我们来看这个十六节。十二章十六节，十二章十六节，这些事门徒起先不明白，等到耶稣得了荣耀以后，才想起这话是指着他写的，并且众人果然像他这样行了。看到吗？这里就在解释了，原本门徒都不晓得这个时候的。都不明白，因为主耶稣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还没有到。什么时候呢？等到耶稣得了荣耀的时候才想起来。那耶稣什么时候得荣耀呢？才能够想起来呢？那我们再看二十三节。二十三节，耶稣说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这个时候呢，得荣耀的时候是什么呢？另外一个时候，不是刚才的那个凯洛斯，不是那个凯洛斯。所以现在怎样呢？把从那个凯洛斯的那一个时候呢，把我们带去哪里？带去死成性的时候。刚才的七章六节八节那个是契机上契机醒的时候，是一个机会。所以这个机会还是要看到啊。什么时候？所以它就变成死成性的时候。死成性的时候是什么呢？是耶稣得荣耀的那个时候。好，那现在我们要知道什么时候耶稣得荣耀。好，那来看啊，二十七节，二十七节，我现在心里忧愁，我说什么才好呢？父啊，救我脱离这个时候。但我原是为这个时候来的，你没看到？他说我为这个时候来的，我为这个时候，但是救我脱离这个时候又不能啊。他说要为了这个时候，这是什么时候啊？我们就看三十二节，三十二节，我若从地上被举起来，就要吸引万人来归我。好，三十三节，耶稣这话原是指着自己将要怎么样死说的。所以很清楚了哈，什么时候耶稣得荣耀？主耶稣死，被举起来，就是钉十字架，然后指着他死的时候说的，可以哈。所以，说到这里的时候，我们就很清楚了哈，就是从七章六节跟八节的第一类的那个时候，叫做凯洛斯，一个契机型的时候。但是把我们带入一个死成性的时候，就是耶稣得荣耀的时候，也就是主耶稣被钉十字架的那一个时候，就是这样，可以吗？所以那下一个我们就可以看到第二类型的，就是我们来看回到这七章三十嘛，约翰福音书七章三十节，约翰福音书七章三十，他们就想要抓拿耶稣，只是没有人下手，因为他的时候还没有到。好，七章里面的第二类型的那一个时候呢，是这里在出现。七章三十节，就是说，因为他的时候还没有到，他们不能够抓耶稣了，也没有人能够下手，因为什么呢？这里说清楚，因为耶稣的那个时候还没有到。那这里的那个时候就不是凯洛斯了，就不是七章六节八节的那个时候，不一样哈。
所以我刚才才提过说，那个七章六节跟八节的那个时候是凯洛斯，只有两次哦，只有两次，主耶稣说那两次已经够了，以后我们就要找这个机会是什么机会，那个契机，主耶稣说那个契机什么，所以七章三十节，因为他的时候还没有到，我们刚才就解释过了，就是什么呢？耶稣得荣耀的时候，什么是耶稣得荣耀呢？就是他被举起来，吸引万人，然后怎么说？耶稣的死就进入那个荣耀里面了，哦，那个苦难里面，哦，所以第二类的这个时候哈，就在七章三十节所说的这个时候呢，是死成性的时候，也就是说你看得到的，我也看得到的，啊，几点几点哪一天，那叫死成性的，啊，就好像说今晚我们八点到九点是查经，这是死成性的一个时候，啊，所以在希腊文里面的这个时候呢，就什么火辣，火辣，啊，比如说今天星期一啦，哦，明天星期二啦，现在是我们八点到九点啦，啊，现在我们是八点四十五分，对不对？八点四十五分，这个是火辣，这个时候是怎么样？死成性的那一个时候，我们已经进入这个时候，哦，跟刚才的那一个凯洛是一个机会，啊，是一个机会，你不知道啊，那个机会很难抓的，啊，要抓前面的，主耶稣有那一个。但是我们呢，只能够抓住有的时间，你有的时间也就是那个凯洛，哦，所以现在主耶稣，你看哈，你看约翰福音书里面的这个他出现有多少个关于主耶稣的这个火辣哈，这个时候有九次，哦，在这个荧幕里面给大家看了嘛，七章三十，刚才我们有看一下。二章第四节还记得吗？我们再回到二章第四节，耶稣说过的。我们来看，约翰，这个二章第四节。二章第四节，那个酒用完了吗？有没有？那个神迹酒用完了，主耶稣用水变酒，还记得啊？耶稣的妈妈不是跟他说吗？他们没有酒了。那主耶稣怎么说呢？第四节。耶稣说，母亲，我与你有什么相干？我的时候还没有到，看到吗？我的时候还没有到，这个我的时候还没有到，这个时候是火辣，我的那一个死成性的那一个时候还没有到，我还得荣耀被钉死之下要受死的时间还没有到，那个意思啊，就是这样啊。这个时间到了什么就出现，就时候叫做到了呢？那我们现在来看这个，十二章哈，十二章，我们再回到刚才十二章嘛，二十三节，十二章二十三节，耶稣说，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哦，得荣耀的那个火辣到了，他说要到了，这个是十二章了哈，十二章了，看到吗？已经开始了，因为是什么呢？因为在十一章的五十五节，犹太人的逾越节近了，有没有看到？啊，逾越节近了，耶稣已经到了最后的一个逾越节，所以主耶稣就宣布说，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那个火辣开始了，啊，也就主耶稣进入了那个最后的那一周啊，最后的那一周，为什么呢？如果你看十二章的第一节，十二章第一节。逾越节的六日，耶稣来到伯大尼，所以是逾越节的六日，还剩下的那一个礼拜，所以主耶稣已经开始宣布说，时候到了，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所以这个死成性的时候，其实最后给我们看到的时候，那个契机性的时候是什么呢？耶稣受难，耶稣被抓，钉死之架，啊，为我们舍命。来去表明的，所以这个是主耶稣要从我的时候还没有到，表明说什么呢？他要成就那个弥赛亚的那个国度，要表明他是个基督，那个时候得荣耀的时候。
啊，所以这个是属于第二类型的哈。第二类型的就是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啊，所以在十二章的23、24节，得荣耀的时候到了。主耶稣用一个比喻，有没有看到？主耶稣用一个比喻来表示他要死，怎么死呢？12章24节，大家注意看，12章24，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一粒麦子不落在地里死了，仍旧是一粒；若是死了，就结出许多的籽粒来。有没有？主耶稣把它形容成什么呢？一粒麦子，一粒麦子一定要死，死了怎么样呢？埋在土里，有没有看到？它要死了，然后落在地里，要地里面死了，是指的这主耶稣要被埋葬啊。然后呢，第三天他要复活，就好像那一粒的死了以后，他就秃苗、成长、长叶，然后怎么样？哇，变成一个大麦哦，一个麦，有麦穗，形容什么呢？主耶稣如果死了、埋葬、复活了，以后有什么？教会的出现，那是有生命的，哦，所以教会的出现是有耶稣的生命力。是因为主耶稣的死哦带来的，哦，所以这个是死成性的那一个时候了哈，死成性的时候。好，最后我们来其实以后我们还会再看哦，给大家再看一下，就是说13章第1节，那夜节以前，耶稣知道自己理事归附的时候到了。他既然爱世间属自己的人，就爱他们到底啊！有没有看到还有一个时候，就是说理事归附的时候，也就是这个火辣，所以这是死成性的时候呢，就是说主耶稣要死了，已经要死了，最后一个晚上了嘛哈，这是主耶稣为门徒洗脚，洗脚礼嘛哈，所以是耶稣的最后一个晚上跟门徒在一起，最后的时间了，剩下最后的。好，那洗脚礼以后，主耶稣夜节也散，宴席也分散了嘛。主耶稣就到科西玛尼园去祷告嘛，对不对？啊，到了科西玛尼园去祷告的时候，主耶稣的祷告，你看哈，17章的第1节，耶稣说了这话，就举目望天，说：“父啊，时候到了。”愿你荣耀你的儿子，使儿子也荣耀你啊！看到吗？时候到了，主耶稣自己说的：“父啊，时候到了。”主耶稣来就是为了这个时候，什么时候成就救恩的那个时候？哦，没有其他的，哦，没有其他的，所以已经时候到了。所以主耶稣在科西玛尼园祷告，祷告到怎么样？流汗，好像那个血珠滴下来。挣扎，因为你按照肉体的话，你体贴肉体，你不敢死的，你最怕死的，你不怕死啊？我怕，我也怕死啊。为什么呢？但是主耶稣给我们看到说，他胜过了这个恐惧，这个死亡的恐惧，因为人还在最终你就会惧怕啊。但是主耶稣为了担当我们的罪哈，他知道世人的罪，这个肉体的软弱。一定是会很惧怕。所以怎么样呢？这个时候到了，就是主耶稣要受死、埋葬、复活的时候要到了。已经开始了，这个时候要到了。好了，我们再看一下路加福音来去印证一下。路加福音23章。我们看24章了，24章比较好。路加福音24章，我们看25节到27节，25到27节，这是主耶稣复活以后了啊。主耶稣复活以后，跟在那个以马忤路上的那个两个门徒在谈道嘛。主耶稣用圣经来证明他是那个基督。所以你看哦，25节到27节是耶稣来介绍啊，他就是那个基督。耶稣对他们说：“无知的人呐、先知所说的一切话，你们的心信得太迟钝了。26，
基督这样受害又进入他的荣耀，岂不是应当的吗？二十七，已是从摩西和众先知起，从经上所指的自己的话，都给他们讲解明白了。好，所以主耶稣解释什么呢？你看二十六节，基督这样受害，怎么样？进入他的荣耀，岂不是应当的吗？答案是应当的。所以，耶稣的那个死后是指的什么呢？受害，进入荣耀。所以耶稣得荣耀的是死啊，死了才会荣耀啊。哦，所以你看，我、哦、这是多么大的一种恩典哈、哦。所以这是个荣耀。好，我们再看第三类型，第三类型的死后，我们再看七章，回到约翰福音书七章，约翰福音书七章的三十三节。约翰福音书七章三十三节，这是第三类型的时候。好，我们来看三十三。已是耶稣说：“我还有不多的时候和你们同在，以后就回到差我来的那里去。”这是主耶稣跟犹太人了哈，跟犹太人也是跟门徒说的了。我还有不多的时候跟你们在一起。那这个时候是什么时候呢？来，我们来看一下，给大家参考一下，这个时候哈、哦，就是那个原希腊文里面的那个那个偏好，大家可以看一下嘛，三条五零嘛哈 ，G 五五五零哈，那个原型字是那个 chronos 哦 ，chronos 哦 ，chronicle 哦，是什么呢？一段时间哦。说一段的时期，这一段这是不定的、哦、不定的啊，不定的一个时期啊，可能一个礼拜啦，两个礼拜啦，三个月啦，四个月啦，一段不定的一个空间的一个机会啊，机会啊。现在好像就我们现在在救恩的时代，比如说今天啊、哦，我们是救恩的时代，我们就在 Chronos 里面啊啊，这是末世的时期，我们是在末世的那个 chronos 里面、啊、这一段时间到耶稣再来一段时间、啊、所以主耶稣在说的这个时候呢，如果我们大家去看的话、啊、将来去了解约翰七章三十三出现、啊、然后呢约翰福音书十二章三十五节也有说到、啊、也有说到耶稣是什么呢？光在你们中间还有不多的时候，这个光是谁？是耶稣本身啊，就跟门徒在一起不多的时候。哦、好，十四章第九节又出现多一次，耶稣对那个腓力说嘛，哦，腓力，我与你们同在这样的长久，这样的长的 chronos 多年呢，大概差不多两年了嘛，哦。有两年，然后进入三年，你还不认识我啊？主耶稣已经要死了，现在你还不认识我、啊，这样的意思了哈、哦。啊，就是说一段时间，啊，等于说就是主耶稣传福音，召他们做门徒了，哦，就在两年半的这个时间，哦，两年到三年的这时间，我跟你们同在那么多久了，啊，你还不认识我，这个意思了，啊，比如说现在你们受洗了。二十年了，二十年信主在真耶稣教会嘛，你信主的 chronos 就在这个时候，那你认识神多久呢？就在二十年，那你认识主吗？哦，还不知道啊，哈、哦，所以你看，耶稣就被责备腓力，你跟我这么断的长的一个时候在一起，这个时间就不定，就是哎一两年嘛，这段时间你做为什么不认识我啊、哦？这样哈、哦，好。所以第三类型的时候是什么？空间型的时候、啊、空间型就时空之下的一段时间、啊、一段不定的一个时间一个时代也可以、啊比如说我们槟榔帮教会嘛，槟榔帮教会现堂是1997是不是97吗？差不多是这样，我们40周年嘛，我们40周年，所以40周年就是一个 chronos、啊、这一段时间，那槟榔帮教会长大的怎么样了？还是小孩子吗？中年了吗？老化了吗？
哦，好像哦，所以变成我们可以看到有这样的一个时候，所以这个是等于是什么？主耶稣跟门徒的同在的时间哦，所以如果我们回到刚才看的那个7章33、12章34、14章9节，在约翰福音书里面的这个 chrono 是耶稣跟门徒在一起的一段时间哦，是这样的一个意思了哈、哦。所以什么关系呢？就是说，主耶稣跟门徒这段时间，你认识了耶稣吗？我们跟从了耶稣的这一段的时间里面，这个时候你认识主耶稣有多深啊？就是这样啊，有一个时间的，好，所以这样看来的话，我们有三个类型嘛，哦，一个是叫做那个Kairos 哦，这是契机型的时候，契机型的时候，第二种呢就是。有那个死成性的，有死成性的时候，哦，第三个就是空间性的、时空性的，的那个时候一段的时候，哦，就是这样。好了，这是我们从约翰福音书7章第1节到第10节里面，我们注意到的主耶稣在说的是我的时候还没有到，所以从第1节到第10节呢，如果我们要去看一看的话，我们就可以看到主耶稣跟他的兄弟之间的那一个，有一个问题在哪里呢？我们来看这个7章，约翰福音书7章的第5节，7章第5节，主耶稣的弟兄吼不信，看到吗？哦，主耶稣的弟兄不信他啊，就是虽然他的弟兄们啊，我们都知道他的弟弟们啊，有谁呢？有雅各，有犹大，有约西，还有妹妹呢，哈。主耶稣有弟弟有妹妹，因为主耶稣是老大嘛。如果按照约瑟的孩子来说，耶稣是最大的，然后他还有弟弟的，后来我们到雅各跟那个犹大叔啊，跟那个雅各书就是耶稣的弟弟写的，哈。所以后来他们才信的，之前是不信的。其实，怎么呢？你看，是圣经在说他们，因为他们不信啊。那前面在说的是什么意思呢？你看3节到第4节哦，3节第4节，耶稣的弟兄跟他说嘛，哎，你离开嘛，你去犹太嘛，你去犹太地那边嘛，去那边做这事嘛，什么事？行神迹啊，你去行神迹啊，去那边行啊，你一直在加利利，谁认识你？你要。怎么样？你要宣传吗？就是说你要派做广告啊，这样的意思啊。主耶稣不要啊，主耶稣，这个福音哦，不是拿来给你，不是广告看，看怎样看魔术啊？因为犹太人把耶稣的神迹变成好像看魔术啊，没有用啊。我醒了那么多，你也不信，我醒来干什么？哦，所以主耶稣没有按照这样的去。哦，主耶稣需要的时候，主耶稣就醒出来。好，所以你看6节呢，6节到第10节，主耶稣原本说我时候还没有到嘛，所以主耶稣没有去嘛，哈。但是他的弟兄去了以后呢，他上了耶路撒冷。第10节呢，主耶稣怎么样？不是明去，似乎是暗暗去。哎，主耶稣后来又去了，又说不去，后来又去，为什么这样？意思说主耶稣不要去。先让啊！如果他跟他的弟弟一起去的话，一起跑的时候，他弟弟一定说：“那你看我的哥哥很会行神迹啦，什么？有人做介绍嘛，哈，有那个 agent 嘛，因为下游上去犹太地嘛，要么有守节嘛，住棚很多人啊，住棚节应该很多人啊，所以就可以趁机会介绍。但是主耶稣不要这个，哦，主耶稣不要。所以按照圣经来说，应验了哪里？以赛亚书的42章第2节，也应验了阿摩司书的5章13节，还有以赛亚书的52章的13节。比如说，基督来的时候，他不会怎么样，敲锣打鼓的，我要用很多的记者跟你做宣告，他不要，他不是这个的，他不是要人来做宣告，他要自己来去做宣告，然后来去，所以直接说我的时候还没有到。但是
他的弟兄们哦，是说你快快做广告啦，你快快给人家知道。耶稣不是的，我的时候还没有到，不是这个，要到哪个时候？到主耶稣被举起来钉十字架的那时候，我们才开始做广告，我们才要传福音啊，知道吗？所以主耶稣成就了救恩以后，主耶稣告诉他们呢，往普天下去传福音，所以那个就要做广告。所以今天我们要传福音啊，布道会啊，我们要做广告。现在是要做，那个时候不用啊。我们今天要拍景点啊，哦，就告诉大家我们有布道会啊，介绍耶稣基督，因为耶稣成就了救恩，就需要做介绍，这样才会吸引人来。哦，这样，因为耶稣从死了。埋葬复活才可以吸引人，所以你看很多人信耶稣嘛，相信耶稣，不，我们都说基督教来说了，大家都说哦，耶稣耶稣，你看我们刚刚 Good Friday 也过嘛，他们说哎，大家也知道耶稣曾经为我们的罪死了，这是一般的知识，但是我们在真耶稣教会里面就把耶稣的这个死要带入什么救恩，这个很重要。那救恩的入门以后还有方法，要怎么得到这救恩？就洗礼啦、洗脚、圣餐这些进去，方法不对，你只认识耶稣为我们死了，但是你方法不对，你没办法得到那个救恩的。好，所以这个是第七章里面的哈。感谢主，今晚我们就看到这个部分。那我们下一期哈，下一期我们会在因为我接下来就有神学院的课。所以没办法跟大家在一起哈，五月九号，会比较久一点，因为神学院课比较长，所以五月九号会再回来跟大家再继续查考啊，还会回到第七章了哈，一样的第七章，我们就停在第十节这个部分啊，五月九号我们再见。好，我们现在就一起来祷告啊，感谢主耶稣的带领我们大家，大家一起跪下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祷告，